今天来介绍一下做芒果慕斯的材料。首先是动物鲜奶油、鱼胶粉、搅成泥的芒果。那芒果一定要选很甜的，然后成熟的那种，否则做出来就会酸味。芒果丁、两片海绵蛋糕、细砂糖。那么首先呢，我们就要把鱼胶粉用冷水把它浸泡起来，把蛋糕片呢剪得比模具要小一圈，芒果泥和砂糖隔水加热，使到里面的砂糖融化。接下来就把鱼胶粉放到盆里，让它隔水加热。接下来我们要把融化的鱼胶粉呢倒到芒果酱里。那么混合好以后呢，如果是鱼胶粉，因为刚刚融化它比较热，所以我们就用一些冷水把它降温一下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开始打发淡奶油，打到还有一些流动哈，打到体积呢膨胀一倍，但是还是有些流动。好，可以在奶油里呢加一点点白兰地酒，因为加了鱼胶粉呢就要加一点点酒让它解腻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把做好的泥倒进奶油里面，要用搅拌器手打把它搅匀。接下来呢，就取一片蛋糕垫在底部，然后开始倒慕斯馅。接下来放上第二片蛋糕片。好，现在呢看到慕斯表面已经凝结了，已经不会太粘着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开始来准备表面的装饰。好，就 QQ 糖、然后加一些橙汁，隔水融化。好，把 QQ 糖放到锅上。好， QQ 糖呢慢慢就融化了，融化到跟橙汁混合成一起了。好，接下来呢融化以后呢，它不能烫，而是要放凉。用电吹风在旁边吹，多的时候用手感觉可以轻松的往下拉。好，蛋糕呢就脱模完，要非常小心的哈，因为慕斯蛋糕是非常软的，然后把它磨起来，小心的移动在盘子上。蛋糕呢，表面装上水果就完成了。